兄弟们，你们是不是觉得品牌怎么这么坏？你们有没有发现现在品牌好像越来越坏，胆子越来越大，四 S 店越来越蛮横，越来越无厘头了，没有边际了？有没有发现？有发现的点个赞。兄弟们，这根大黑铁棒子就是传动轴，顾名思义，它就是传导动力的一个轴。但是不管是哪里，兄弟们，你们一定要记住，传动轴是不可以有异响的。因为传动轴是高速转动的，金属之间的摩擦也好，敲打也好，在这种高速转动情况下，都可能会产生很严重的结果，过热、断裂、脱落等等一系列的事情，你能明白吗？啊，我只是用保时捷举个例子啊，这件事情跟保时捷没有关系啊。传动轴忽然掉下来了，车子还在行驶，后轮就会压上去，造成车辆的失控。还有传动轴掉下来以后，甩到别的地方上，把人家别的车伤害掉了。还有什么情况你知道吗？传动轴单边脱落，本来在这里，它这头掉下来了，这头还连着，那你想车子还在往前开，一下把车子就顶起来了，就是这个反向的这个寸力，一下把车子就顶飞了。你能想象这有多夸张吗？反正不管怎么样，传动轴上有响声有抖动，都是很严重的事情，传动轴就不可以有异响，一旦有异响有情况，需要马上停车检查，懂了？因为这种异响它不像别的什么方向盘里面呀、门里面哪里响了一下，我忍一忍，闲了再去弄，这个东西是不能忍的。确实你也能开，但是你不知道下一秒会发生什么。那比这个更可怕的是什么？这件事情，但是他们依然允许可能还会有问题的车辆，现在就此时此刻还继续往外卖。你说这可怕不可怕？啊，他们竟然会要求自己的4S店的员工去给客户讲，没关系的，啊，这想一想没关系的，通病，哎呀，不影响驾驶的哥，哎，有问题你再来。你知道有的时候有问题了以后，客户可能就没有机会再来了。而比这种厂家还要可怕的是什么？是消费者的愚蠢、麻木、自私，还有听不进去话。你知道，其实蛮久以前就有车主给我发很多的信息，蔡老板帮忙我们再说一说这个事情。新车买来就开始想了，害怕呀。为什么现在才开始说呢？前1、2年我说这个品牌说了多少问题了，最后是什么结果？得罪了品牌方，被品牌方骂。得罪了很多的车主，那些没有获得自己内心想要的程度的补偿的车主，最后会扭过头来骂我，然后呢还会被很多的吃瓜群众骂，说就是用豪华品牌在博眼球，在搞流量，干什么嘛？啊，甚至你知道有的时候要帮车主要发声，要讲很多事情，最后要吃官司，最后要再被人看笑话等等的。你说最后的结果就成这样子了？你们什么时候团结过？你们什么时候坚持过？